阵子呢，娱乐圈呢可以说是运势连连。这不呢，情歌天后梁静茹那边也传来了喜讯，结婚3年了，人家也终于正式加入了准妈妈的俱乐部。在这里，我们也是要恭喜她了。亲爱的小小吴吴清风，你的新名字是宋子歌，因为一跟你合照的女人都会很快怀孕，实在是太好运了。@梁静茹。10月16日下午，准妈妈吴佩慈在微博上贴出了自己跟吴青峰、梁静茹的合影，加上这样一段博文，言下之意难道是梁静茹也怀孕了？没错，一个小时之后，梁静茹老公赵元同在微博兴奋高呼：“我们家有新成员，跟我抢乐高玩了。”以此证实了老婆大人有孕的消息。随后，梁静茹本人也转发了老公的微博，正式向外界公布了这个大喜讯。期待了一些日子，终于我们家里就要多一位成员来一起玩乐高了，谢谢大家的祝福，会是属马的宝宝，恭喜恭喜。除了祝贺这对准爸准妈，我们还要特别感谢吴青峰同学，谁合照谁怀孕，这也忒神了点吧。提醒女性朋友不要乱跟吴青峰合照哦。2010年2月，31岁的情歌天后梁静茹终于告别单身，与相恋3年的马来西亚商人赵元同步入了婚姻殿堂。由于工作繁忙，尽管对于当妈这件事一直相当期待，但梁静茹却始终没能如愿。从去年开始吧，就是结束巡演就一直开始想说，努力看看，然后期待中。这回终于升级做了准妈妈，是时候停下脚步歇一歇了，毕竟还是小宝宝最重要了。不过对于娱乐圈的女明星们来说，怀孕到生产哺乳这一年左右的时间，从镜头前彻底消失，对任何一个还想继续在娱乐圈打拼的女性来说，都无异于一个大大的坎儿。因此，如何在怀孕生产期间尽量维持自己的曝光率，就成了不少准妈妈们需要思考的问题。像小 S、陈慧琳、钟丽缇、温虹等这样勤奋的女明星，即使是挺着7-8个月的大肚子，依然会不辞辛劳地化着浓妆，奔波于各条红毯之间，积累着人气和财富，有时真让人捏一把汗。这些都是一个开心，对心情愉悦，而且对一个孕妇来讲是一个很好的一个互动啊。不过妈妈们有时也会尽量选择一些折中的方法，来做到既关怀着小宝贝，又维持一定的曝光度。大的改变也没有，只是拍戏的方面就会小接一点，然后就是活动啊，还有广告啊，其实可以继续找我的啊。除了如何平衡工作与生活，还有一个长久以来困扰着明星妈妈的大难题，那就是保持身材。这是我挺佩服的，然后真的特别有毅力。产后的时候每天坚持锻炼，突然间有一天我偷吃他的菜的时候，怎么没有味道？我以为忘放咸盐了。后来我吃每一个菜，一点盐的味道都没有。李小璐这个方法效果是不错，不过合理与否实在有待商榷。在这方面怎么看，还是蔡少芬的做法健康一些啊。我这个带孩子我就会瘦了，因为我的孩子跟生育的孩子也挺重的，生出来的时候我看你不停地抱他啊，让他玩啊，还有就是不要假手浴，肯定会瘦，因为真的挺累的，而且是喂母乳嘛，会比较好一点。但其实在我们的眼里，你们当了妈妈更美丽。新闻在线综合报道。我们要再一次的恭喜娱乐圈的这些准妈妈喽。